猴子捞月亮。有一天晚上，一群猴子在井边的树上玩，突然一只小猴子喊起来，不好了，月亮掉到水里了。大猴子一看也叫了起来，不好了，月亮真的掉到水里了。一群猴子看了后都跟着说，是啊，月亮怎么掉到水里了？大猴子说，我们把月亮捞上来吧。于是猴子们爬到树上，一只拉着一只，一直接到水里。挂在最下面的小猴子伸手去捞月亮，他的手刚碰到水，月亮就不见了。猴子们觉得很奇怪。这时大猴子抬头一看，突然叫了起来，月亮不是还在天上吗？